那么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来到机智强的变形金刚玩具分享时间。今天这一款呢是天尊世代大无畏的成员空喜，大强老师也是顺利开启了新一阶段的这个合体金刚的评测啊，合体金刚的评测。这首先还是要感谢粉丝提供的素材支持，正好这一段时间大无畏整体的价格正在往下滑，我也是有意正在就是找二手的吧，整一套价格差不多的就搞到手里了。那现在的整体的价格挺便宜的，也是吧？大家伙看一看，大家老师跟大家分享一下。如果你觉得差不多挺合适的，自己就考虑现在入手，时机挺好的，总比我做飞天虎的时候他妈那个打击，靠，全新的700多800兄弟，800块就买一个爹，做的还是一坨狗屎的那种，我真没法说的。来吧，恭喜！首先呢，这个空喜也依然是啊，大无畏这几个胳膊腿儿，就俩变形设计都差不多。那这个空喜呢，就是其中之一啊。造型方面，飞机的话，上面是真挺好看的，然后下面呢就是极尽敷衍之所能的，说是一趴变形不说，反正这又能怎么喷呢？当时做大师的时候，我该说的都说过了。那以后这个合体金刚啊，只要再碰上差不多类似的，都是抽插合体，然后是吧？四肢就是差不多做人形能看，载具能看就行了。你上面是挺好看的，底盘丑一点就丑一点嘛。起落架呢还真给你做了，当然说是起落架，就我的个人把玩体验来说，根本不是这个假轮子在这里蹭啊，是这个轮子上的这个边儿，这个东西在接地，体验很诡异，体验感很诡异，我也不敢硬掰，因为我确实掰不上去，已经掰不动了，就是这样的。这边呢这就是它空袭的载具了啊，是美国的是吧 F-15 是吧？忘了。大汉老师不太懂飞机，军武这一块属于是军盲了，说是这飞机形态下驾驶舱圆润的很，也不是透明件，给你上了点银漆，怎么感觉它比飞天虎那几个哥们儿还敷衍啊！我操！翅膀这里有一些白色的涂装，机翼这里很标志性的那个薄块标志也是有的，然后尾翼这里有一点点涂装啊。值得一提的是，这个尾翼甚至是插拔零件啊，它甚至是做的插拔零件，就没法说的。两把小枪呢就直接收到这个机翼下面来吧，开始变形，反正这个飞机也就是图一乐的啊。它的变形设计呢也是极其简单啊，我这边呢就怎么舒服怎么方便怎么来吧。首先呢把这里手这里解锁开之后，这里有个凸起凹槽，把它翻开之后，这个手其实就直接正常变就行了，直接翻出来就完事了。然后接下来呢搞一下这里，把它往后挪一点点啊，就稍微解锁一下，解锁开之后先翻这个脚翻开之后啊，你先捏着这个脚这个位置啊，翻的时候顺势它就折出来了啊，就这个样子，很方便的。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抠一下这里，把它抠下来之后，它中间它里面呢是一个双段折叠的关节啊，就这样往后面一扣就行了。有没有兄弟感觉这个设计很简单啊？没错的，那个打击飞天虎那个打击下半身也差不多都是这个结构的啊，都是这个结构的，很简单的。好，这里就基本上变形完成了，最后一步就是把这个龟壳啊，不是机头，现在还不是机头这样一折开，扣在这个下面。好 ，OK， 这个空袭就算是变形完成了，好简单呐，甚至可以说好无聊的变形设计，没问题的兄弟。公式化抽插金刚，所有东西都是为了合体服务的，卖低级也就是图一乐，你这再喷，回头卖你危级了啊！你也得受着啊，受着。我们变形金刚也是迎来了大受者时代了。好，这就是空袭的人形，值得一提，兄弟们。实话讲，兄弟们，这个人形是真挺漂亮的。四肢比例不无短，该瘦的地方瘦，该粗的地方粗，我觉得挺漂亮的，很好，很不错。然后头雕也是好看的不行，就人形是完全没问题的，完全及格的，就该有的造型各方面，就比如说这个翅膀的特征都拉满了，再加上这个背包，仔细看也不是很大嘛，也不影响站立性什么的，这个人形我是觉得没毛病。那武器呢是两把小枪，但是这两把小枪真的很丑，也没什么细节刻画的，有点不符合我对孩之宝的刻板印象了，这个枪太单薄了，不是很好看啊。那好像没什么好讲的了，这个人形就是这个造型。来看看涂装嘛，人形态的涂装在这里这里这个零件涂了吗？没涂哦，就头雕这里这个涂装还行啊，脸是上的不是金属色，所以特别好看。就天尊世代大无畏这几个成员，我玩了一圈，每一个的头雕都挺漂亮，除了那个银剑差了一点点之外，别的我觉得都特别帅，没一点毛病，兄弟啊。还有人形还有什么涂装？除了胸口这个薄派标志之外，有吗？裤裆这里点缀了一点点，膝盖这里点缀了一点点，靠，好像没什么涂装了。哇，全是塑料色，不过还行，手感还可以。就大卫这几个哥们手感，我觉得是比飞天虎那几个要舒服一点点的，就很润，不只是润，
就很有存在感，我有点说不清楚，但确实是手感很好啊，手感很好。那来看一下可动吧，最后看一下可动就没什么好讲的了，就很普通的一个玩具，脑袋抬头低头球关节嘛，经典的，眼睛里面有点蓝色的这个涂装，看起来英气十足。肩膀部分平台没压力，旋转呢也没问题，整个玩具关节紧实度很高啊，很高，我这甚至还是2手的。然后这个大臂平转，然后头胶呢该干的都干了，曲肘的话是标标准准过一点点90度，手腕也别想有可动了，就往里面折一下就没了。腰部可以转，机翼的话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稍微调整啊，毕竟这边机翼确实是干涉到可动了，你把它往后翻的话，手的可动会稍微好一点。胯部前踢、后踢、侧踢的幅度都没问题，然后紧实度都很到位，不会出现松垮的情况。大腿的旋转没压力，屈膝的幅度标准90度，脚部向前有接地，向内有接地，熟悉吗？这样的可动我们在打击身上，网状和打击身上都见过，哈哈。此时此景，觉得眼熟吗？当当当当，不对，应该是呀，坏了，变形金刚的那个歌我不会唱，算了，你们自行脑补吧。当当当当那种音乐啊，脑补一下，就是这种感觉。那 OK 兄弟们，今天这款空袭就介绍到这里了，就是一个很普通、很简单、很无聊，可以说很无聊的一个完全服务于合体和人形凑角色所存在的一个合体金刚。那好像合体金刚就是这个样子了啊！你仔细想想，也确实就凑个合体，单体人形往那一站，差不多得了。不管如何，优势在我，比合体战争强啊！实话讲，你这个真的比合体战争强太多了。那 OK， 咱们今天这期就到这里了。喜欢的观众朋友们可以考虑入手，目前的单体价格就是100出头，二手的话也许能买到100以内的，看缘分了。或者你直接买一整套。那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